青春不打烊，电影不散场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欢迎观看《对对设定》。不知道小伙伴们有没有做过噩梦？不得不说，梦这个东西真的很神奇。但是你们听说过能造梦的吗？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《世界奇妙物语之梦男》。影片中小美造的这个梦简直逆天了。作为学生的小美人如其名，但是最近她总是闷闷不乐，起床从来都不用闹铃，因为每天早上都会被噩梦惊醒。说她压力大吧，看看她家的生活条件，豆豆反而感觉压力更大了。小美总是感觉内心空虚寂寞冷，她也经常抱怨，真的不想每天在梦里呻吟。难不成还想真枪实弹的大战一番啊？这天，小美听到老师说，噩梦其实就是人们内心的一种渴望，也许会藏着某种信息。晚上，小美实在觉得无聊，然后就用画图软件画了个男人，脑袋大，脖子粗，浓眉大眼，傻乎乎。然后小美就发到了网上，声称这个男人就是每晚梦到的人，还发起了求助。结果第二天，小美发现发的消息火了，网友纷纷留言，声称都梦到过这个人，还说大家都叫他梦男，甚至每个人都会在手上绑上红绳，就像一种信仰一样，以此来证明他们梦到过梦男。不论在公交车上还是在学校，都能看到手腕上绑红绳的人。这个梦男成了大家热议的话题。由于小美是第一个发消息的人，新闻媒体都来采访她。小美一看这是要火的节奏啊，于是跟记者们吹起了牛皮。这下好了，全国各地都在议论梦男的事，甚至白天很多人处在恐慌中，纷纷跑向公交车，而且大打出手。小美的老师告诉她，小美啊，你这个消息真的猛的一批啊，居然靠一则消息让所有人产生恐慌，甚至出现了异常的举动，你不去看销售简直可惜了。小美告诉老师，这是他画出来的，这个梦男根本没有出现在自己的梦里，平时梦见的全是帅哥，怎么可能是他？可是事情的发展已经超出了想象，因为这个梦男整个国家乱成了一锅粥。学校的同学还说，晚上梦男对他动手动脚，话还没说完就从学校楼上跳了下去，显然这个同学精神已经崩溃了。晚上，小美本想跟自己的妈妈倾诉衷肠，可是看到妈妈切菜手上居然也带着红绳，小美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。当小美去参加同学的追悼会时，她鼓足了勇气说出了真相，可是没想到所有的老师同学像是被洗脑一样，都信仰起梦男。吓坏的小美跑到了街上，没想到街上的人都已经不正常，打架、杀人，还有坐在地上看星星的。小姐姐，我就问你，地上凉不凉啊？周围到处是梦男那张恐怖的脸，连路边的警察都被他完美的渗透了。你不是喜欢乱画像造梦吗？整得我那么丑，还好意思求助？看我不掏出我的枪打死你！随着啊的一声，原来这一切都是小美的一场梦。可是醒来后，小美发现梦男连自己的妈妈都渗透了，厨房、卧室到处都是他那张脸。小美发现自己的手上居然也绑上了红绳。面对梦男不断逼自己信仰他，小美决定跳楼来结束这场梦。可是没想到这个水泥地是真的硬啊！说好的梦呢？六楼摔下来，奇迹的是断了腿，脑袋擦破了点皮，轻微脑震荡都没有。不是地板硬，是小美真硬啊！出院后，小美看到了梦男，这次她没有害怕，而是叫住了他。哎，干什么？走了。是啊，去哪里啊？回家。然后呢？上班哦。上班行不行啊？不上班你养我。又怎么啦？我养你啊。电影到这就结束了，影片的脑洞依旧那么大。梦男的出现是人主观创造的产物，它不是真实存在的，是人们内心的一种渴望，说白了就是自己吓自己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已结束，喜欢豆豆点关注，素质三连加守护，开心快乐你最酷，么么哒。